你看一点都不卡顿，而且这个还能打开，就是你方便你清洗，它装上去的话也是很方便装的，宝宝们就这样轻轻松就给它卡上去了。是的，打理起来很好用，很好用，就这样轻轻松就拆开。是的，很好，当时只要9块9。对，很好打理的一把剪刀。像我们剪肉啊，剪一些硬一点的东西，这个是轻轻松松的。对，有平常不爱做饭的宝宝，大家就平常自己做玩的话，在什么宿舍呀或者出租屋里面，咱们买一把剪刀剪一些鸡鸭鱼鹅排骨的都是可以。你看我剪的轻轻松松，很好用。而且剪咱们那个废管子也是非常容易的哈。对，咱们不爱做饭，每天洗那么多，当然我们是送去餐厅吃饭的哈，宝宝。有需要剪刀的可以，剪刀的可以去拍一拍，这剪刀卖的很好的。那我们再给大家上一个福利，还有吗？我来吧，那再给大家